大家好，欢迎来到岁月安心站，我是李进。今天咱们聊一个跟每一位老百姓钱袋子都息息相关的话题。您摸摸看，兜里是不是都放着一两张银行卡？那是咱们辛辛苦苦攒了一辈子的养老钱。可您想过没有，就在您插卡取钱那一瞬间，可能已经有一双看不见的眼睛正死死盯着您。最近发生了一件特别吓人的事儿，一个地方有11个人像平时一样去 ATM 取钱，结果一夜之间卡里的钱凭空消失了，加起来将近60万。这不是我编故事吓大家，您想想，这要是发生在咱们身上，一辈子的积蓄说没就没了，日子还怎么过？很多人可能觉得这事儿离我远着呢，但今天我要告诉您，有一种最新的高科技犯罪手段，不需要抢您的卡，也不需要您输密码，只需要在取款机上悄悄装一个不起眼的小道具，您的钱就等于是人家的了。那么，这个神秘的道具到底是什么？它怎么神不知鬼不觉地把钱偷走？咱们平时取钱要怎么查、怎么看才能躲过这一劫？万一真碰上了，卡里钱被转走的一时间该做什么才能追回来？什么动作千万不能做？今天这期就给您把这背后的门道一层一层的彻底剥开。在进入主题之前，如果您觉得说的这些对您有用，担心自己记不全，可以先用手指头点个赞，关注岁月安心站，并且把这个视频收藏起来，或者转发到家族群里，让孩子们也看看，等您需要的时候，随时可以翻出来照着做。好了，咱们闲言少叙，这就进入今天的正题。首先咱们得弄明白刚才说的那个真实案例到底是怎么回事。有一个银行网点员工报警，说他们那儿11个客户的银行卡在同一个时间段都出现异常交易，这些客户本人卡好端端揣在兜里，可卡里的钱却在半夜3更远在海外被人取走了。警察调了监控，真相大白。原来就在这些客户取钱前不久，有个鬼鬼祟祟的人在取款机上动了手脚。他装了俩东西，一个装在插卡口，是个读卡器，您插卡时他就悄悄把卡上所有信息全拷贝走了。另一个藏在取款机顶部，是个米粒大的针孔摄像头，您输密码时他在头顶上拍得清清楚楚。大家看明白这个套路没有？这就是现在最流行的银行卡盗刷手段，行话叫侧录。您取一次钱，您的卡就被复制了一张一模一样的克隆卡，您的密码也被人偷看去了。犯罪分子拿着这张克隆卡在境外或者外地大摇大摆地把您的钱取走，等您发现的时候，黄花菜都凉了。所以大家一定要明白，那个不起眼的加装在取款机上的小道具，它不是道具，它是吸血的魔爪，是咱们存款的终极杀手。哎，听到这儿，您是不是心里直发毛？是不是想着以后再也不去取款机取钱了？您先别紧张，也别急着把银行卡扔了。咱们岁月安心站的原则从来都是把事情掰开了揉碎了讲清楚，既不让您吃亏，也不让您因噎废食。自动取款机本身其实是个好东西，用对了，它是咱们最方便的小金库，只有用错了，或者说咱们不懂怎么防着点，它才会变成吞掉咱们血汗钱的陷阱。接下来就给您讲讲咱们平时用银行卡，特别是用自动取款机，到底有哪些实实在在的好处，为什么咱们离不开它？首先的一点，方便，那是真方便。咱们老年人，子女大多不在身边，每个月的退休金、养老金都得自己去银行取。以前只能去柜台排队，碰上高峰期，等个把小时是常有的事儿，腿都站酸了。现在好了，满大街都是自动取款机，24小时营业，随去随取。不管是白天还是晚上，不管是工作日还是节假日，只要您兜里装着卡，找个机器一插，钱就到手了。这不就是咱们身边最贴心的金融服务员吗？第二点，功能多，它不光是取款机，很多老伙计不知道，现在的自动取款机能干的事儿多了去了。您要给孩子转个生活费，行，在机器上就能转账。您想查查这个月工资发没发，行，插卡一查，余额清清楚楚。您要是去外地旅游，现金不够了，拿卡在当地的取款机上一取，比去找银行网点方便太多了。甚至有些先进的机器还能交水电费、燃气费，这不就是一个小型的便民服务站吗？第三点，能管钱，帮咱们记账。咱们年纪大了，记性不好，
这个月花了多少钱，卡里还剩多少，有时候稀里糊涂的，通过自动取款机查询，或者绑定手机短信，每一笔支出都明明白白，钱花哪儿了，什么时候花的，一清二楚，这就帮咱们守住了糊涂账。所以您看，自动取款机本身是个了不起的发明，是咱们现代生活离不开的好帮手。可是，一旦咱们放松了警惕，或者说不了解犯罪分子的那些新花招，这个好帮手就可能变成凶手，把咱们辛辛苦苦攒下的钱拱手送人。那么好，这个凶手到底是怎么作案的？他那魔鬼的一面到底有多可怕？下面就给您揭开这3大致命风险。第一个致命风险，也是最可怕的，就是咱们刚才讲的设备盗刷，防不胜防。这个风险的核心就在于犯罪分子在取款机上做手脚，安装的那2个小道具，一个是插卡口的读卡器，这东西做得越来越精巧，有的直接套在原来的插卡口上，颜色、材质都模仿得一模一样，您不仔细摸，根本发现不了。您把卡一插，它在读取您银行卡信息的同时，也悄悄地把您的数据复制走了。另一个就是藏在上面的针孔摄像头，它可能藏在键盘的保护罩里，可能藏在广告牌的缝隙里，甚至可能藏在机器顶部的装饰物里。您输入密码的时候，它正对着您的手指拍得清清楚楚，这2个东西加在一起，您的卡和密码就全丢了。犯罪分子拿到这些信息后，转手就能做出一张跟您的一模一样的克隆卡，然后在全国甚至全球各地的取款机上，像取自己家的钱一样，把您的存款取光。这个过程，您本人可能完全不知情，直到下个月对账或者去取钱发现余额为0，才知道出事了。所以大家记住，取款机上多出来的任何不属于机器本身的零部件，都有可能是咱们存款的索命鬼。第2个致命风险是假意帮助、声东击西，这种骗术利用的是咱们的善良和对陌生人的不设防。您想一下这个场景，您正在取款机上操作，钱已经取出来了，您正准备退卡离开，这时候后面突然走过来一个好心人，拍了拍您的肩膀，说：哎呀，老师傅，您掉钱了。说着还指了指地上的一张10块、20块的钞票，您本能的低头一看，心里还纳闷呢，我没掉钱啊。就在您低头这一眨眼的功夫，您身后或者旁边可能就窜出另一个同伙，以极快的手法把一张假卡或者没用的废卡往您还在机器里的银行卡上一贴，或者干脆把一张早就准备好的卡插在插卡口的一半，等您回过神来直起腰，那个好心人会说：没事没事，可能我看错了，然后就走开了。您也没多想，顺手把机器里的卡抽出来，揣兜里就走了。你以为您拿的是您自己的卡，其实那张卡早被人家调包了，真正的卡还在机器里呢。犯罪分子等您一走，马上操作机器，修改您的密码，然后把您卡里的钱全部转走或取光。这种骗术专门针对老年人，因为犯罪分子觉得老年人反应慢，心地善良，容易相信人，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在取款机前，任何陌生人跟您搭讪，无论他多热情，多诚恳，您都要立刻警觉起来，手要死死按住您的银行卡，眼睛不要离开机器，钱没了可以再赚，卡没了，钱就真没了。第3个致命风险是假通知、假公告引你入坑。咱们去取款机的时候，可能都见过机器旁边贴着一些花花绿绿的通知，有的写着：尊敬的用户，由于系统升级，您的账户存在风险，请3日内将资金转入以下安全账户 XXXX， 否则资金将被冻结。有的写着：近期 ATM 病毒爆发，请按以下步骤操作，先插卡，输密码。您一看，上面还盖着红章，挺正规，就照做了。结果呢，转出去的不是什么安全账户，那是犯罪分子的私人账户，按的也不是安全代码，那是人家的银行卡号。一旦按下确认键，钱就再也回不来了。郑重告诉每位朋友，银行绝不会通过张贴纸条的方式要求您向某个账户转账，任何 ATM 机上让您转账、输密码的紧急通知统统是诈骗，您可以直接撕了，或者打电话报警。说完了风险，咱们也得把心态放平，不能因为害怕被盗刷就再也不用银行卡，关键是要学会怎么防，怎么让犯罪分子无缝可钻。接下来手把手教大家一套火眼金睛的辨伪方法，
还有一个万一出事后亡羊补牢的补救措施，保证一学就会，一用就灵。首先咱们讲讲去取款机取钱到底应该怎么取才安全，我把它总结成一看、二遮、三警惕的6字真言。第一，看，这是最重要的一步。您走到取款机前面，先别急着插卡，先围着机器转一圈，把上下左右都仔仔细细地打量一遍。看什么？看有没有多余的东西。重点看2个地方，一个是插卡口，正常的插卡口是机器本身的一部分，严丝合缝，用手摸一摸是平滑的、牢固的。如果您发现插卡口上套着一个东西，颜色和周围不一样，或者用手轻轻一抠，感觉有松动，那8成就是犯罪分子装的读卡器。您千万别用这台机器，赶紧走，换个地方取。另一个是看键盘上方，尤其是隐蔽的角落，比如广告牌的后面，机器顶部的凹槽里有没有那种小圆孔，或者看起来不像机器本身部件的小黑点，那可能就是针孔摄像头。您还可以抬头看看取款机所在的自助银行门口有没有什么异常的装置。有些自助银行是需要刷卡才能进门的，正常的门禁只需要刷卡，绝对不需要输密码。如果那个门禁让您刷卡之后还要输密码，那肯定也是假的，是犯罪分子用来套取您密码的。凡是遇到这些情况，您千万别犹豫，直接走人。第二，这是最关键的一步。不管您看没看到摄像头，不管您觉得周围安不安全，只要您输密码，就必须用您的手或者身体死死地挡住键盘。您可以一只手操作键盘，另一只手或者手提包挡在手的上方，形成一个天然的屏障。这样一来，就算真有摄像头，它拍到的也只是一只手，或者黑乎乎的一片，根本看不清您按的是哪个数字。这个习惯一定要养成。很多老年人觉得不好意思，或者嫌麻烦，敞着输，这是最危险的。您想想，密码是您卡的最后一道防线，要是密码没了，卡就等于是人家的了。第三，警惕，这是保平安的一步。在您取钱的过程中，要时刻警惕周围的环境和靠近您的人。如果有人离您太近，比如不到1米，或者有意无意地往您这边看，您可以礼貌地提醒他退到1米线以外。如果有人突然跟您搭讪，说您掉钱了，或者说您卡掉了，或者自称是银行工作人员要帮您，您一概不要理睬，更不要顺着他的指示低头或者转身，您就死死地守着您的机器，以最快的速度取完钱，退卡，拿走现金和卡，然后迅速离开。如果需要帮助，您可以去银行网点找穿制服的大堂经理，或者拨打银行卡背面印着的官方客服电话。千万不要相信现场任何一个所谓的好心人，因为真正的银行工作人员是不会在您取钱的时候凑上来指手画脚的。除了这6字真言，再给大家几个小建议。第一，尽量把自己的老式磁条银行卡换成带芯片的 IC 卡，芯片卡比磁条卡安全得多，复制难度极大，几乎不可能被克隆。第二，去取钱的时候，最好选择银行网点里面的，或者人流量大、有监控的取款机，尽量避开那些位置偏僻、光线昏暗、看起来破破烂烂的机器。第三，每次取完钱打印出来的交易凭条，千万不要随手扔在机器旁边的垃圾桶里，那上面有您的卡号等信息，要把它撕碎带回家处理掉。这时候，时间就是金钱，您每耽误1分钟，钱追回来的可能性就少1分。下面这个急救3部曲，您一定要记在心里。第一步，也是最紧急的一步，立刻挂失，马上止损。发现卡被盗刷的第一时间，不是找银行理论，也不是打电话报警，当然这些也要做，但不是第一优先。第一优先是立刻拨打您银行卡背面的那个24小时客服电话，不管是人工还是自动语音，您要马上申请挂失，把这张卡冻结起来。这样一来，就算犯罪分子手里有您的克隆卡，想再取第2笔钱也取不出来了。咱们得先把水龙头拧死，不能再让水往外流了。第二步，留好证据，证明自己。挂失之后，您要立刻做一件事，证明您自己和您的真卡不在案发现场。怎么做？最简单有效的办法就是拿着您的那张银行卡，迅速跑到最近的一个银行网点，或者干脆就在旁边的取款机上随便做一笔交易，比如查询余额，或者存1块钱，或者取100块钱。
不管成功不成功，机器会吐出一张交易凭条，或者您会收到银行的交易短信。这张凭条和短信就是最有力的证据，它证明在案发那个时间点，您本人和您的真卡是在这里，而不是在外地。然后您要立刻拨打110报警，或者直接去最近的派出所，把您的情况跟警察说清楚，拿到报警回执。第3步，找银行交涉，依法维权。拿着您的银行卡、交易凭条、报警回执、身份证，去发卡银行的网点，正式跟他们交涉，要求银行赔偿您的损失。根据咱们国家的法律规定，银行有义务保障储户的资金安全。如果是伪卡交易，也就是您的卡被复制了，那说明银行的安全系统有漏洞，没有识别出假卡，银行是要承担赔偿责任的。当然，前提是您得能证明那不是您本人的交易。只要您前面2步做得及时，证据确凿，法律是站在咱们老百姓这一边的。这里要特别提醒一句，如果您拒绝银行给您挂失的建议，或者自己疏忽大意，导致第2次、第3次被盗刷，那后面的损失可能就得您自己承担了。好了，朋友们，今天关于银行卡和 ATM 的安全知识信息量不小，最后带大家快速画个重点，以后取钱时心里有底。第一， ATM 是天使还是魔鬼，关键看咱们自己有没有安全意识。选对机器，仔细检查，遮挡密码，警惕陌生人，这4点做到位了，它就是方便的小金库。要是马虎大意，就可能变成吞钱的陷阱。一看2遮3警惕，这6字真言一定要记牢。第二，3类朋友对 ATM 要格外小心，最好有家人陪或直接去柜台。对机器操作不太熟悉的朋友，特别是年纪大的，很容易成为犯罪分子目标。晚上或深夜去偏僻自助银行取钱，风险比白天高得多。如果您的银行卡还是老磁条卡，安全系数最低，容易被复制，强烈建议抽空去换成芯片卡。最后，李进想掏心窝子说几句，咱们攒点钱不容易，那是养老的依靠，不能因为犯罪手段翻新就把钱藏床底下，那是因噎废食。咱们要多长个心眼儿，多学点知识。今天花10几分钟看这个视频，学到的东西可能在将来帮您躲过大坑，保住大钱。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如果您觉得在理，别忘了点个赞或转发给最关心的亲戚朋友。您的一次转发可能避免一个家庭陷入困境。新朋友点点关注，咱们下期再见。祝大家身体健康，钱袋平安。